日月聚焦星座话题。 Hello， 大家好，我是苏菲亚，欢迎收看七月份的星座运势。不要忘记帮我们按赞、分享跟开启订阅小铃铛哦。七月份呢，有一个很重要的主题啊，叫做人际关系。有关系就没关系，没关系就有关系。在这个月份呢，我们每一个人呢，都会想要重新寻求内心的安全感。同时啊，星象也显示，大家会开始去思考，哎，自己在某一个族群或一个关系里面是不是安全的呢？所以这个月份呢，跟关系有关的这个机会跟挑战就特别的多。机会就是，如果你想要交男女朋友，好，你想要加入某个公司、某个团体，当然这个月又是暑假哦，非常适合呢，开始有些这个社交活动啊，就可以拉近人跟人的距离。但是呢，另外一个层面来讲呢，这个月的星象也会显示出可能有更多的人际冲突纠纷哦会出现。但是还有一个主题是蛮多朋友期待的哦，很多人呢常常就会写信给我说，老师，请问一下我的前男女朋友会联络我吗？哎，如果你在等这个主题的朋友呢，那当然在这个月的下旬23日之后就有机会了哦。所以如果你内心是渴望复合啊，或是和解啊，或是想要进一步看看还有没有机会，哎，那我会建议各位，你可以在这个月份留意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整个星象的变化哦。基本上呢，这个月的星象呢，是以21日到23日这一个时间点呢，成为一个分水岭哦。也就是，其实很多事情在21到23左右开始，会容易有大幅的变化哦。有些很重要的事情，可能又会有一些新的发展，所以要特别留意。不过呢，我们如果仔细来看，第一件事情呢，就是在七月初的时候啊，差不多在七月3号的满月到7月5号哦，3日或5号之前这段时间呢，很多人际关系呢会来到一个阶段的成果。比方说，你可能告白要交往了，或者是跟人家吵架决定要拆伙了哦，也可能有些事情出来了，你看到一些状况了，大家开始要怎么样正面交锋或者要讨论。在这个月初的时候呢，特别的热络。再来呢，7月10日开始啊，火星就要进入处女座。从7月10日开始啊，哎，慢则呢，可能到了这个7月21日或是21日以后，快则在之前，你就会感受到很多的冲突出来。因为火星进处女啊，我们每一个人就很容易怎么样，小题大做，好，或是看很多小细节没有办法的忍受或做比较。所以呢，在这个月份里面呢，我觉得有几件事很重要。第一件事情呢，就是要有比较宽容包容的心。第二个呢，就是呢，有的时候啊，我们要就事论事，不要对人哈，这个产生比较情绪化的一些评价。那么同时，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们也不要对号入座，就有些人他可能看起来在批评你，其实他可能是个人的问题。可是这个月呢，很容易啊，星星之火可以燎原，所以我们每个人要去做一些调整。那么到了23日这一天啊，很重要，因为太阳进入了狮子座，当然很多欢乐的事情或活动会出现。可是呢，金星啊，它也要开始逆行。金星从23日逆行到9月4日，金星呢代表人际关系或者是爱情跟财务的事情。当金星逆行的时候啊，我们就会想要停下来。比方说你正在进行的感情，你可能就想停下来，再看看，再评估一下。或者是呢，你本来分手了，因为逆行的关系，忽然想要回去找那个人，也可能是你的前男友、前女友啊，或老朋友回来找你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月份从一个比较正向思考的角度，就是如果你有什么遗憾、后悔哦，这个月会有给我们一个机会，让我们暂停一下，回头一下，思考一下，或许你会发现到有一些改善的空间，有一些挽回的机会。即便你没有办法挽回或复合哦，没有办法和解，但是我们不要让自己有遗憾，我觉得是这个月蛮好的一个机会。我们来看一下个别星座的状况。这个月啊，我觉得在人际关系上面呢，有一个突飞猛进或成长的族群，就是上升或太阳在水象星座的朋友，包括了巨蟹、天蝎跟双鱼座哦。所以我觉得这个族群如果呢，在这个月份有一些想要参与的活动、举办的事情，或者是你希望在关系上面有拉近，或是有一个圆满的结果，我觉得你们是非常值得努力的。那么
首先呢，这个上升太阳在巨蟹座朋友呢，目前你的运势啊，相对来讲应该是十二星座中数一数二的哦，因为你们在事业运势上面或整体的发展上面来讲最好运，特别是在十一日以前呢，水星都待在巨蟹座，所以你的直觉非常的敏锐，而且可能会有登上一个舞台啊，或是会议里面表现自己被大家关注的机会，也可能你要做一个重要的决定，在这个月份会开始呢进展了。好，所以巨蟹座朋友很好运哦。那么上升太阳在天蝎座的朋友啊，其实呢你们在现在的状况里，就是你大概知道你要往哪个方向走了，也许你想要怎么样转职哦，或者是要出国开创新的市场，也可能呢你在感情上面已经知道你要跟谁在一起，不跟谁在一起。那这个月份呢，对于天蝎座来讲是相对游刃有余的，但你有个挑战，就是你的感情的世界可能会因为某些事情影响到你个人的名声，比方说不小心谈一个办公室恋情，那大家可能会对于你个人在办公室的表现有一些的评论，或者是呢你的另外一半合作伙伴出现一些状况，它就影响到你在这个社交上或大家对你的观感，所以这件事情我觉得要比较小心，甚至包括这个结离婚啊，在这个中间要转换的阶段也是要比较小心的。那么再来呢，是上升或太阳在双鱼座朋友，双鱼座啊，你要知道人是因为梦想而伟大，所以呢双鱼座就是因为有伟大的梦想才能够伟大，所以这个月份双鱼座很能做梦。那如果你的工作呢跟需要创意有关的这种表演啊、戏剧啊、写作啊，或者你要提案啊，我觉得很不错哦。但是呢，双鱼座要注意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呢，就是呢，有的时候有一些困难，对你来讲，我觉得是好事，它是你的逆增上缘。为什么呢？因为双鱼座有点懒，就是如果没有一个刺激，没有个必要，它有的时候动作比较慢。如果有人呢，推着你跑，或者是呢，你遇到一个紧急的状况，双鱼座反应会很快，然后会进展的神速。所以我觉得这个月份，你如果要成就大事，一定是有一个爱的小手在你的后面追着你跑啊，或者是可能有人真的很需要帮忙，那双鱼座会因为他想帮你帮助一个人，然后呢变得更为积极，所以我觉得双鱼座朋友不妨把握一下。那这个族群在这个月份我觉得人际关系是挺不错的。再来呢，聊到的是上升或太阳在火象星座的朋友，包括了白羊、狮子跟射手这个族群啊，基本上呢这个感情桃花的运势呢，在这个月呢仍然是水涨船高，因为呢金星它还在狮子座，所以你若想谈恋爱，你想要跟人吃饭、约会、玩乐，有个美好的暑假回忆，有浪漫的感觉，没有问题的。但是这个月呢，这个族群呢比较容易需要面对到一些问题，你要花比较多的时间来解决问题所以呢可能是工作上的咯，健康上的咯，同事关系上面的或金钱上面的，所以有可能相较于前一个月，这个月你要稍微认真一点去处理这些问题，而且处理这些问题的关键成功因素是你内心的自信，就是如果你能够有自信，我觉得这件事会做得蛮好的，反之呢可能就不是太好。那个别星座差距在哪里呢？上升太阳在白羊座朋友啊，这个月因为17、18日左右呢北焦点将进入白羊座，所以你身边又开始有越来越多的天使跟贵人出现，所以我觉得如果你的人际关系有点改变不要太感伤，或者是呢你要去拥抱一些新的可能性，对你会有帮助。对于上升或太阳在狮子座朋友，这个月呢当然你的魅力仍然惊人但是呢可能在工作上面来讲呢比较花费心力同事下属状况多，或是你的健康可能因为过劳会比较虚弱一点，我觉得好好的适度休息。同时这个23日开始，因为这个金星逆行的关系，有可能就要处理一些旧的感情或人事的事情。那么上升太阳在射手座的朋友，这个月最大的挑战呢在于你可能比较容易有感情跟金钱的这种比较复杂的牵扯的问题，比方说你跟你的合作伙伴谈恋爱了，那这个金钱跟感情要怎么分，那么或者是说呢你的这个恋爱的对象另外一半跟你借钱了，他需要钱，所以如果有钱的压力可能就容易吵架所以这个是这个射手座朋友可能这个月要去思考的事情。再来我们看到是上升或太阳在风象星座的朋友包括了双子、天秤以及水瓶座朋友，这个族群呢在这个月工作容易有进展，有一个具体的成果的显现，我觉得挺好的，
如果你还没有，而你又看到这支影片，那赶快赶快啊，把你工作上或是学习上的一些事情赶快做完，往往会有不错的成绩哦。那个别的差别在于呢，这个上升或太阳在双子座朋友，这个月很容易面临到工作或家庭的拉扯哦，或者是说，长官希望你出差，家人不希望你太累，家人不希望你这个出差，你就变成那个一根蜡烛两头烧哦，比较麻烦一点。不过，危机就是转机。我觉得啊，双子座呢，往往就是因为一些危机，所以呢，开始想出第三条路，这是好事。那么双子座在这个月呢，要记得，你不要想要讨好所有人，好，不然你会把自己累死。那如果是上升太阳在天秤座的朋友呢，这个月你的运势呢，也是一样，好，我觉得差不多有整体的前三名哦。但是你的挑战在于呢，你可能需要支持、安抚、鼓励身边的人，因为天秤座啊，它是非常需要伙伴的，或者是这个情人的。那你现在运势很好，你有些事情想要做，可是如果旁边的人不 OK、不 ready， 或者他心情很糟，他会，不能说连累啦，就是他会影响你的心情，影响你的进度，好，让你很慌乱。所以怎么办呢？不要慌，你要变成让他可以平静下来、稳定的人。这样子呢，你们的关系不但好，而且可以一起走下去。那么再来是上升或太阳在水瓶座的朋友，水瓶座朋友呢，这个月呢，你的荷包容易大失血哦，所以呢，花钱呢，就是要稍微留意一下，是不是啊，这个是值得花的钱。当然很开心啦，因为呢，目前呢，这个水瓶座桃花非常的旺哈、哦。那这个桃花很旺以外呢，你的旅行运也很旺，或者是呢，你想要这个买房子啦，跟情人同居啦，或到国外住一段时间呐、这个运势都非常的好。那这个月唯一要注意的是啊、如果呢你是要跟别人一起合作，或是你有这个伴侣、情人的话，记得要倾听他们的声音，不要自己一个人做决定哦。再来呢，看到最后就是上升或太阳在土象星座朋友，包括呢金牛、处女，以及摩羯座的朋友，这个族群呢、其实我觉得这个月是不错的。这个月的不错在于呢，你的人际关系呢会很务实的发展，好，可能工作啦、学习呀是有明确目的的。而在这个过程里面，你会透过跟别人的互动学到东西，看清自己，了解自己，我觉得那个实际的成长是非常棒的。那么对于上升或太阳在金牛座朋友，你这个月的贵人跟你的小天地啊、就在你身边的人，可能是你的家人啊、兄弟姐妹啊、同学啊、这个同事啊，或是你每天上下车旁边的人啊，这些人里面都有贵人。所以呢，你在这个月里面靠着身边人的互动合作，你的运势就会很好。为什么呢？大家帮助你完成很多事情，或者是支持你，让你可以达到你的目标。再来呢，是上升太阳在处女座朋友，处女座朋友这个月非常的忙，你会比较是往这种群体或者更多人士的这个环境去跑，比方说参与公司的事情，参加这个慈善活动，参加某个社团，所以你的人面非常的广，当然人红就会是非多。这个月的处女座呢，很容易遇到难缠的对手，比方说跟你一起竞争的，或者是呢，因为你人脉多啦，你的事业广啦，就遇到难搞的客人。可是呢，同样的，如果处女座呢把它当一回事，来磨练自己的心智，或是说你不要这个把你的注意力都放在什么抱怨，或者是说这个很负面的思考，你反向来讲，也许你可以透过这件事情得到什么，哇，那可能处女座这个月成长非常惊人，而且也会有不一样的收获。最后呢，是会上升跟太阳在摩羯座的朋友，这个族群呢，在这个月份里面呢，很容易有一些重要的这一对一的互动跟合作，比方说跟人合作合伙啦，或是你要在国外跟别人有一些什么商业的买卖，或者是你要代理什么东西进来，也可能你要做一些什么样签约合作的交易。所以在跟某一些对象里面，你会必须要花长时间的互动沟通、议价讨论，这是好事。不过呢，因为很费时间啦也比较需要耐心，可能就需要摩羯座花一点时间在真正重要的事情上面。好的，以上呢就是我们跟大家分享的七月份运势，祝福大家呢在七月份里面都能够在人际关系当中看到自己真正的样子，而且得到新的成长。我是苏菲亚，我们下个月见。